主板这么一打呀，别的咱不夸，夸一夸这台米10 S 到底好在哪？来听听 B 站小伙伴400多块买的它，400呢，如今350块给9子包邮发，感谢了。首先是外观，这设计是真好看，长得非常像那小米10的至尊版，太像了。虽说有点烂吧，但功能都齐全，都挺好。整个外壳一套后壳瑕疵看不见，藏起来。6.67的屏幕，阿姆莱德曲面屏，90赫兹刷新率，1080P 画面，画质好。内爆外爆的屏幕是它最大缺点，碎了，轻微透涂不明显，总是触摸不见，失灵了。哈曼卡顿音质效果特别赞，卡顿立体声音放个曲儿，听出高端感。这音质，电池续航给力，4700大毫安，真不少。一天使用不用愁，无线充电也方便呢。拍照也不赖，1亿像素很震撼，多震撼！光学稳定，大光圈，拍照清晰又自然，是好看。骁龙870也是块好芯片，好8+256的存储配置，大空间很大。鲁大师跑分能到84万，够高。安兔兔跑分不少，也有80万，也不低。修身养性一定要稳定才能看，刷来刷去，流畅的效果没有遗憾，好看。B 站视频4K 解析不难，努力创作的模样是最美最好看。给3连。王者荣耀能设90帧画面，高帧数高清画质也丝滑。王者之路任你玩，真好玩。和平精英流畅画质，高帧数能干了。波动虽然很明显，游戏玩不难，能玩。圆梦之星高画质下有点烂，咋的？调整画质到中等，能流畅闯关，那还好。原神默认中等画质，把秋人来干，搞它30来帧的画面，这战斗很赞。可以。二手市场价格多少能买到同款？值多少？成色好的价格800也有人来看，不便宜，700以内。价格多吨不难。游戏超过700的价格，建议聊聊谈谈，多谈谈。